你好，这里是希望世界百闻纵横，我是王珍。习近平4月底到上海考察，陪同习近平考察的官员当中，除了蔡奇和国务院副总理何立峰之外，上海市长龚正也在其中。这不禁令人产生联想，难道爆料并非空穴来风吗？何立峰出生于福建，早年就在习近平任地方官时期成为他的亲信。2009年调任天津后，何立峰主导大规模基建，被称为何大差。他被认为是习家军的福建帮代表之一，并被指他在官场有个煞大帮。不过近期习近平亲信纷纷出事，何立峰也被指可能不妙。中纪委监察组4月28号公布，财政部农业农村司司长吴其修涉严重违纪违法，目前正在被调查。吴其修被抓的照片前几天在网上疯传，而吴其修实际上是给习近平策划所谓全面脱贫、全面小康神话的一个关键人物。拔出萝卜带出泥，吴的落马并不简单，他的上面是刘昆，而刘昆是何立峰的同窗。吴刘何三人是实现习近平脱贫神话的打造者，何立峰更被认为是习近平的亲信中的亲信。旅美争论家陈破空表示，从吴其修到刘昆再到何立峰这条线，就是全面脱贫、全面小康背后的重大腐败。显然他们被反习派看准了，反习派清洗了习派的军方人马，如今清洗已进入到党政系统。这个清洗最终会剑指何立峰，大量扶贫资金被挪用，刘昆脱不了干系，而刘背后的大贪官一定是何立峰。如今又传来敏感消息，据澳洲网红蒋网正的最新爆料，何立峰将被取代，由龚正担任国务院副总理，分管金融。时评人李牧阳表示，如果这个消息属实，一方面说明龚正实现了跳级，另一方面也说明何立峰被拔钉子了。这从何说起呢？公开资料显示，龚正曾任山东省委副书记、山东省省长、浙江省委常委、杭州市委书记、浙江省副省长等职务。龚正现任上海市委副书记、上海市市长、党组书记。李牧阳说，龚正并不是政治局委员，在中共的历史上，称为副总理而不是政治局委员的只有2个人，一个是中共老帅叶剑英的女婿邹家华，另一个是前总理朱镕基。但后来在中共党代会上，他们2人也都成了政治局委员。龚正如果成为中共副总理，会不会成为邹家华和朱镕基之后的第3人呢？他会不会在20届4中全会上增补为政治局委员呢？这很值得关注。而其中更微妙的是，习近平在20大把何立峰拉入中共政治局，随后又任命他为排名第2的副总理，主掌中共国的金融经济大权。事实上，习近平这个安排的背后，目的是让何立峰架空李强，拿走经济大权。李牧阳分析，如果何立峰此番真的被龚正替代，那就说明习近平确实完了。李强拔了习在国务院高层削入的这颗钉子，换上了自己的人。同时还有一个说法，龚正其实是前副总理刘鹤的妹夫，同时也是李强的马仔。如果龚正确实替代何立峰，那么他可能会成为美中经贸的首席官员。至于内斗不止的后续将如何，我们来持续关注。4月30号，习近平在上海主持召开座谈会，内容是“十五五”经济社会发展规划及第15个5年发展规划，也就是从2026年到2030年的5年发展规划。北京当局的5年规划是当初计划经济的遗留产物。当初是每年的经济计划在3月份制定，5年的经济社会发展规划也做一个制定，就是对经济计划的一个策划。到了现在，他每年的经济计划只剩下了一个经济增长目标，其他内容全部取消了。而5年规划他还保留着，但已经是相当务虚了，并没有太多的实际操作价值，它只能算是一个愿景框架。这个模式现在还留着，但是并没有实操的内容。习近平召开的这个座谈会，由总理李强和中办主任蔡奇作陪。
内蒙古、上海、浙江、湖北、广东、四川、甘肃7个省市的党委书记参加，并在座谈会上发了言。习近平说，今年是“十四五”规划的收官之年，强调要加紧落实规划目标的任务，同时要适应形势的变化，把握战略重点，谋划好“十五五”时期的经济社会发展。滑稽的是，整个座谈会上不谈贸易战，不谈经济问题，只畅往“十五五”规划。简单的说，就是务虚不碰实物。这就是习近平虚位元首的样子，级别摆得很高，但是虚而无用。特别是在中美关税贸易战还在拉锯见不到曙光的情况下，这种飘在半空唱高调的座谈会，似乎对解决中国经济的实际问题太有距离了。不过，一个虚位的首长还能干什么实际的呢？也就剩下长网了。中国及海外网络4月28号流传由华南理工大学生物科学与工程学院院长李颖和院长助理韩双燕联署发表实名公开信，星星之火可以燎原，呼吁中国人民，尤其是大学生们反对独裁，争取民主与自由。文章写道，目睹了中国社会的沉沦与压迫，痛斥中共40多年来加强专制，导致政治、经济、文化全面失去独立性。他们毫不掩饰地指出，中共政权已经将中国社会推入制度性溃败的深渊。文章中强烈呼吁中国同胞，特别是青年学子们，是时候站出来反对这个剥夺人权的政权，争取民主与自由，并提出了4大诉求。令人敬佩的是，2位教授在公开信上清晰显示了自己的名字、职务、身份证和照片。公开信引起海外各界关注后，华南理工大学官网29号下午一度要求访问网站需要扫码登录，30号可以直接打开网页，但李颖和韩双燕的个人信息部分被消失。李颖的相关职务内容已不复存在，连电子邮箱的账号也删除了。而韩双燕教授的电子邮箱账号也被消失了。值得关注的还有，2位教授目前对此未见回应。海内外网友对2位教授的实名公开信纷纷发表评论。笨家民力说：“太好了，中国终于又有知识分子挺直了脊梁，声援这些有理性、有良知的教授，期待更多的国人，尤其是青年人加入反抗中共暴政的队伍。”周以欧说：“这样明白的体制内知识分子是真的勇士，退党大潮也累计了4.5亿退党、退团、退队的勇士。红魔祸害中华100余年，天灭中共正当其时。” X 平台上网民纷纷留言道：“这2个绝对是英雄，令人敬佩，竟然还有这种了不起的铮铮铁骨。”看到2位女士揭竿而起，真的是感慨万千。在大陆的高压、恐怖的环境下，已是非常勇敢而珍贵的称号了。综合多方因素来看，中共体制内恐生必变。据4月30号央视新闻，湖北省高级法院当天对中国男足前主教练李铁的行贿受贿案作出2审宣判，裁定驳回上诉，维持原判。李铁被判处有期徒刑20年。去年3月28号，湖北省咸宁市中级法院一审开庭审理中国男足前主教练李铁案。该案瞬间引起全社会的极大关注，人们因足坛腐败黑暗的惊人程度所瞠目。李铁被指控从2015年至2021年期间，为赢得比赛或获得有利比赛结果，利用职务之便给予相关人员钱款和受贿金额高达近1.2亿元人民币。2024年12月13号，李铁被以受贿罪、行贿罪等多项罪数罪并罚，并判处有期徒刑20年。李铁随后上诉。公开资料显示，今年48岁的李铁曾是前中国国家男子足球队员，退役后先后执教广州、河北、武汉球队。2020年1月2号担任中国国家男子足球队主教练。2021年12月因世界杯预赛亚洲区12强赛成绩不佳辞职。2022年11月26号，李铁被查。李铁案是中国足球反腐的标志性案件。自李铁被查后，
足协系统至少已有10几名中高层官员先后被判刑，其中前足协副主席李玉毅被判刑11年，前足协副主席于洪臣被判刑13年。这里是希望世界百闻纵横，感谢您的陪伴与思考，请订阅、分享并打开小铃铛，我们一起在动荡中坚守真相，在黑暗中点燃希望。